好，我不动了，我不动，市长准备好阻挡了，是不是？谢谢，来，市长是要当郭台铭的国政顾问团团长吗？对不起，为什么不要参选呢？好，谢谢。市长消息走漏了，会不会觉得是被内政部弄了？好，谢谢。市长是要当郭台铭的国政顾问团团长吗？对不起，为什么不要参选呢？好，谢谢。市长消息走漏了，会不会觉得是被内政部弄了？好，谢谢。好，我不动了。市长准备好阻挡了，是不是？谢谢，来，市长是要当郭台铭的国政顾问团团长吗？对不起，为什么不要参选呢？好，谢谢。市长消息走漏了，会不会觉得是被内政部弄了？好，谢谢。在不正常的时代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尽量想办法让它正常。心魔是不是不想背下绕跑市场？因为你还要从市政。我跟你讲哦，这个，这个是专长的题目，怎么现在在讲这个？好了，不然，其实我跟你讲哦，到目前为止的，我们整个选举都不是正常国家该有的现象。坦白讲，我觉得这个都太奇怪了，这实在是。但是这样的啊，问题是台湾就是不正常，那、啊、怎么办？对不对？好问题。不过是这样的，在不正常的时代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尽量想办法让它正常。没有，昨天看到他吓一跳，奇怪，这不是常在电视上看到。后来问才知道，他是我们台北市的什么国际事务委员会。不过那也是两年前就聘了，那时候他我还不晓得他是在永宁基金会工作。所以这边还有什么聊什么？没有啊，结果我他开会的时候他又迟到，然后一开完会我就还有下一个行程。就跑了，所以根本没有机会跟他讲话。市长有跟高嘉瑜讨论副市长吗？没有啦，我已经跟他讲说，你要不要来？我这个人不喜欢当备胎，要我就是要当正的，我绝对不可能当备胎。这是一个很严肃的题目，就是说，像我。市长还有其他行程哦，请跟我家属。好。不然，你看人家说这个，不然这个是一个严肃的题目，你知道吗？上次讲过说，为什么在2000年后台湾的总统都做不好？其中一个很大理由就是我们的总统都没有训练。坦白讲哦，台北市长你知道哦，所以我认为侯友宜一定做得不错。为什么？他已经有训练7年了嘛，整个状况什么都很了解，所以他几乎是无缝接轨就可以接上去。像我这种哦，已经够聪明、够用功了。你看，要花2年的时间才搞得清楚状况。那如果是那种一般跟这个系统无关的一进来，我跟你讲，等到他搞清楚，已经手干地震都已经做完了。所以我们这种重大的职务，你知道，完全没有训练去接，这是很大的问题。这是我也是看我们台湾政治上，我看几个其他的大都市或在研究，这种完全没有训练，然后政策全部打断重来，这也是造成我们地方自治，我目前看到是很大缺点。